好，它会算作本土的案例，而且也要继续来追踪。那么，由于它已经咳嗽1个礼拜了，到底这一段时间它的足迹是哪里？那接下来会陆续的公布。那么这件事情呢，包括刚刚 CDC 的发言人庄仁祥是说，这一名实验人员他其实有打过2剂的疫苗。那么如果复验是确诊的话，那他就属于突破性的感染。已经打过2剂的莫德纳疫苗。那在1个礼拜前开始有咳嗽的症状，那到12月8号开始有这个嗅味觉异常的现象，所以就医采检。那目前的这个检验还在确认当中。虽然进一步采检的结果还没有出炉，目前这个疑似的确诊者的足迹也还没有对外公布。不过晚间台北车站的金站广场已经发布了公告，从今天晚上的6点钟开始到明天晚上6点，店家都是暂停营业进行清消。不少店家都已经休息，拉起了布帘。那么现场人员也开始引导民众离开卖场的范围，让清消工作能够顺利的进行。